未来的张仪 T5 航站楼里面有机器人搬运行李，有自动驾驶车辆来回穿梭，有 AI 实时调度整个系统。你可能会觉得未来已来，但很少有人会想到，这些黑科技背后其实隐藏着另一个更大的问题：电。机器人需要电， AI 需要电，自动驾驶需要电，巨大的航站楼需要电，数百万盏灯需要电，空调系统需要电，数据中心需要电。未来机场越先进，耗电量就越惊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当机场变成一个超级智能体，它靠什么支撑如此庞大的能源需求？答案或许就藏在张仪机场 T5 那片巨大的屋顶之上。今天我们就来拆解 T5 最容易被忽视，却可能最重要的一项黑科技——未来机场能源系统。很多人以为机场最大的成本是飞机，其实并不是。对于大型机场来说，能源消耗才是真正的大头。想象一下，一座24小时不停运转的超级建筑，每天有数万人流动，无数航班起降，大量设备持续运行，整个系统几乎没有停机时间。机场就像一台永不停歇的机器。过去的机场主要耗电来自照明系统、空调系统、电梯系统、行李运输系统，而未来机场又增加了新的耗电大户 ：AI 计算平台、自动驾驶车队、智能物流网络、数字孪生系统、实时监测设备。随着自动化程度不断提高，机场对能源的需求也在持续增长。这意味着一个问题：未来机场不仅要更聪明，还必须更节能，否则运营成本将变得难以承受。如果从空中俯瞰未来 T5， 最引人注目的就是那片巨大的屋顶。很多人觉得屋顶只是建筑的盖子，遮风挡雨而已。但在现代建筑中，屋顶已经成为最重要的能源战场之一。为什么？因为这里直接面对太阳，而太阳既是能源来源，也是热量来源，这是一个天然矛盾。阳光越强，太阳能发电效率越高，但与此同时，建筑吸收的热量也越多，空调负荷随之增加。所以，未来建筑设计必须解决一个问题：如何利用太阳，又不被太阳拖累。这也是 T5 屋顶设计背后的核心逻辑。它不仅是建筑结构，更是一套环境控制系统。T5 的屋顶由高低不一的弧形叶片重叠组合而成，由 KPF 建筑设计事务所携手 Hedrick Studio 共同设计。这种叶片状结构不仅能捕捉阳光，更巧妙的是，它创造了巨大的自然采光空间，充足的自然光透入航站楼，大幅减少了白天的照明需求。与此同时，高挑的中庭区域提供明亮开阔的公共空间，而购物与休息区则采用相对低矮的屋顶设计，营造出更舒适的尺度感。换句话说，屋顶的光伏板负责发电，屋顶的形状负责引入光线，两种功能在同一片结构上并线运转。这当中还隐藏着另一个精妙之处：屋顶叶片在不同高度上重叠，部分区域形成天然的遮阴，降低了航站楼直接吸收的阳光热量，从而减轻了空调系统的制冷负担。这样的设计思维远比单纯铺满太阳能板要复杂得多，也聪明得多。很多人一提到绿色建筑，第一反应就是太阳能板，但现代建筑界有一个共识：最好的能源管理不是生产更多能源，而是减少能源浪费。如果一栋建筑每天需要100单位电力，即使太阳能发出20单位，它依然需要80单位外部能源。但如果通过设计把需求降到60单位，情况就完全不同了。T5 正是围绕这个逻辑展开的。据公开数据， T5 将获得新加坡绿色建筑标志最高等级白金级超低能耗认证。这还不是普通意义上的绿色建筑，而是超低能耗，意味着它在节能方面的标准更加苛刻。正如新加坡总理黄循财在 T5 奠基仪式上所说， T5 将更节能环保，使用更多清洁能源，减少碳足迹。如果 T5 建在北欧，很多问题容易解决，但它偏偏建在新加坡，一个常年高温高湿的热带国家。这里最大的挑战不是寒冷，而是炎热。机场面积越大，制冷难度越高，因为你在给一个巨型城市级空间降温。传统做法是开更大的空调，消耗更多能源，但未来建筑不再这么做，而是让建筑本身参与控温。屋顶隔热，外墙遮阳，空间布局促进空气流动，智能系统实时调节。新加坡地处赤道附近，没有天然化石能源资源，也不能依赖水力发电。这个特殊国情意味着每一度电都必须被珍惜。
正因为别无选择，所以必须创新。T5的能源方案就是在极端条件下追求极致能效的示范工程。但能源管理远不止空调和电灯那么简单。未来机场每天产生海量数据，天气、温度、客流、设备状态，如果全部依靠人工调节，效率非常有限。于是 AI 登场，未来能源管理系统能够实时分析建筑状态，哪里人多需要更多制冷，哪里光线充足可以减少照明，哪些设备效率下降存在浪费，系统不断计算调整。对旅客来说几乎察觉不到，但后台每一分钟都在优化。樟宜机场的能源管理系统还引入了数字孪生技术，能够进行预测性维护和实时优化。未来机场不仅拥有管理航班的 AI 大脑，还拥有管理能源的 AI 大脑。讲到这里，我们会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， T5 讨论的已经不仅仅是机场，而是未来建筑。因为未来城市越来越复杂，数据中心、车站、商业综合体、机场，这些超级建筑都面临同一个问题：如何在提供更强功能的同时控制能源消耗。 T5 更像一座实验室，测试各种未来建筑技术。如果成功，这些经验未来可复制到办公楼、商业中心，甚至整个城市。事实上，樟宜机场已在整个机场范围内部署太阳能系统，在建筑屋顶和跑道周边草坪上安装总装机容量43兆风瓦的太阳能光伏板。这是新加坡最大的单一场地屋顶太阳能系统，每年可减少约2万吨碳排放，相当于2019年樟宜机场总能耗的约 10%。 T5 的真正价值在于，它试图定义一种新的机场建造范式，不是靠堆砌能源来驱动越来越复杂的系统，而是通过设计让整个建筑变得更聪明、更高效。过去的建筑很简单，人负责适应建筑，热了开空调，暗了开灯。而未来建筑开始主动适应人，它知道什么时候遮阳，什么时候通风，什么时候制冷，什么时候节能。它不断感知环境，不断调整自身状态，就像拥有神经系统一样。T5 正在朝这个方向发展，所以它真正有趣的地方从来不只是太阳能板，而是它试图创造一种能够自主感知、自主优化、自主节能的超级建筑。很多人看到未来机场，首先想到飞机、机器人、自动驾驶、AI， 但实际上支撑这一切运转的基础始终是能源。而 T5 正在尝试回答一个关键问题：未来最先进的建筑究竟应该如何使用能源？答案或许不是生产更多能源，而是用更聪明的方式消耗更少能源。这场发生在机场屋顶上的实验，也许正在定义未来城市的模样。最后，我想问一问正在观看的你，如果未来每一栋建筑都能像 T5 一样，自己生产一部分能源，同时又主动减少能耗，你觉得我们的城市会发生怎样的改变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